前一天吃完好吃但有一点点腻的烤和牛，隔天早上可以吃这间一样为美国出的 Cali Kitchen 解腻。我点的草莓优格松饼，酸酸甜甜的，真的很清爽，帮我彻底去掉和牛腻感。面海的风景也很漂亮哦。这一间朋友特别交代，一定要买他们的柠檬蛋糕回去，但吃完真的有一点后悔没多买几个。不用急着一次买太多，机场也有分店哦。铁大口冲绳面从店的外观、室内装潢一直到面本身，都看起来很朴实，但这软骨面吃起来一点也不普通哦。汤很浓郁，面又很 Q 弹。小奶味女友难得说吃不够。我知道博广鱼市场不算餐厅，但热爱生鱼片的人一定要留点胃来这里，因为可以用相对便宜的价格吃到顶级的鲔鱼部位。幸福松饼是冲绳有名的排队名店，不想排队的建议跟我们一样选择外带，一份有3个，可以选择3种口味，最推甜甜咸咸的起司慕斯，恨不得让你买更多吐司来沾。这间关东煮店在国际通的乌台村，虽然菜单都是日文，但随便点都没有被雷到。有一次浓郁的海带芽汤和冲绳盛产的苦瓜炒蛋。波大马是冲绳有名的饭团店，饭、烘蛋、美乃滋的组合还不错，上飞机前可以买一个来当早餐。